第四天，以色列是我的长子。你要对法老说，耶和华这样说，以色列是我的儿子，我的长子。我对你说过，容我的儿子去，好侍奉我。你还是不肯容他去。看哪，我要杀你的长子。出埃及记四章二十二、二十三节。神宣告以色列是他的长子，那时雅各的子孙遍地，渐渐成长为一个国家。神说他是以色列这个民族的父亲，他不是在谈论一个人，而是一个民族。尽管如此，他与如此庞大的民族之间的父子关系，既非没有人情味，也不清高超然。神在他的长子与法老的长子之间画了一条线，就像父亲保护邻居对子女的霸凌一样，神也对付了法老，因为他不能让自己的孩子再遭受虐待了，他不再容忍对他的孩子们，也就是雅各家的欺压了。他起来制止流无辜者的血，也制止了法老的谋杀政策。神说，不得再发生种族灭绝，不得再杀害我的长子们，我的朋友亚伯拉罕的后代。如果你继续这样做，我会杀了你们的儿子，你们的长子。当你苦待他们时，你会明白我说的。法老不得不了解，当他触动以色列时，他也必须面对神的愤怒。以色列对神来说是极其个人的，这是他的家人，神会捍卫和保护他的长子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我们称颂你的圣名，我们赞美你对以色列的父爱，我们感谢你抚养并保护你的长子，感谢你为以色列挺身而出，你是以色列的好父亲。我们祈求教会可以来拥抱以色列是神长子的这一真理，认同没有人可以取替他们的地位。我们祷告全球的教会将会承认他们是枝子而不是树根，是被接驾到以色列这棵橄榄树上的枝子。我们祈求教会与以色列共同站立，而不是与他们对抗。我们祈祷全地的信徒认同神对犹太人的旨意。我们祈祷基督的肢体坚决反对任何形式的反犹主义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